什么？姐，你去哪儿了？大家都快急死了！你看姐夫都急成什么样子了！你去哪儿了？我看你不太高兴，就想出去给你买点什么。噔噔噔噔，喜欢吗？就为了这个东西，你就自顾自的出府了是吗？怎么了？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 我不就出去买个东西吗？有什么可担心的？你要是被人抓走了怎么办？你要是遇到坏人了怎么办？要是遇到不测了怎么办？你吃炸药了，这么凶干嘛？我不是看你不开心才出去给你买花吗？你干嘛这么对我？姐姐，你别生气了，姐夫他那么做也是担心你啊。姐夫，你也别生气了，姐姐她做那么多也是她的一份心意啊。 人都回来了，你们先去睡吧。好的，少爷。是。嗯。 子路，我给你做了十全大补汤，你快趁热喝啊！我在这儿陪你一会儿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打扰你的。不过你要不要先把这个汤喝了呀？明日你还是回临春吧，我让府鼎已经备好马车，明日他送你回去。为什么呀？之前不是说好一起回去的吗？ 因为我很忙，我要忙祭天大典的事，还要忙祈福卧江的事，还要打点那些官员，你不仅帮不上我的忙，还给我添麻烦，还不如早点回去。我最近都在忙进欢堂的事，哪有时间给你添麻烦呀？昨天你让这么多人找你，还不是添麻烦吗？你就因为昨天的事儿就要赶我走？ 进欢堂的事情，我会找人打点，营收少不了你的，你就放心回去吧。徐子路，你是不是因为三叔的事儿脑子受刺激了呀？我劝你好好说话。你最近怎么回事？之前有什么事儿我们都是有商有量的来，三叔的事儿就算了，你现在还要赶我走，你有没有把我当你的妻子啊？没有。 徐子路，你说什么？我说没有。你不仅帮不上我的忙，你还给我添麻烦，你就回去吧。给我们两个人之间留一些脸面，可以吗？我不走。你不是我认识的徐子路。你现在在气头上，你说的话我不听。好，不走是吧？ 和离和休书，你挑一样。从此之后，我们两个人两清，你想去哪儿跟我徐子路没有关系。和离，休书。对。徐子路，之前你说要相守一生，不会再让我受任何委屈。 你都说话不算话了吗？就此放过吧。走了。你就是徐子路？是，找我有何事？把他给我抓起来！哎，等一下，你们抓错人了，要抓的是他们。刑部有令，祭天大典上的香出了问题，所以要抓徐子路回去审问。 是误会吧？你们是不是搞错了？不管事实如何，责任人徐子路必须要入狱审问。不行，你们不能抓他。哼，这可不是你说了算的。放开！好，我跟你们回去。子路，没事，都回来。
我会想办法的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听到没？带走，是，走，别碰他！快点，文兄，你快回去带走平儿，走得越远越好。 皇后娘娘天恩浩荡，草民愿放弃这个皇商资格，宁愿倾家荡产，锒铛入狱，也不愿意没有吝啬。 我这辈子非吝啬不娶。 徐夫人，若协议是真，你二人所犯乃欺君之罪；若和离，本宫可保你平安。民女此生只愿嫁徐子路一人，无论生死，同甘共苦。好一个无论生死！ 同甘共苦，真夫妻大难临头还各自飞。若只是因为一纸协议促就的假夫妻，又如何会在危难时刻将生死置之度外呢？协议做得了假，真情可做不了假。你们都起来吧。多谢皇后娘娘。 娘，也要给你个大红包，别看太薄啊，里面包的可是银票呢。谢谢娘，嫂嫂，这茶我都喝两次了，我那大孙子什么时候能抱上？我看这要不然就赶紧的吧。<笑>那李成不入洞房，看看这是什么。 这是我们的协议书，不对啊，皇后娘娘不是把这份协议拿走了吗？皇后娘娘拿的那一份是假的，这一份是真的。徐子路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那日献王从我府中把协议书偷走之后，把它交给了吴奇。怎么又是吴奇？这是献王给我的，这么重要的东西，怎么能随便乱放？ 看来献王是要对我动手了，我们将计就计，明日卧香大会，你将其当众奉上。
我不服皇上的资质，献王也是在考验你，你借此机会获得他的信任。如果吴某有个更有趣的法子，什么法子？ 是献王府特有的暗文纸。要我说，不如就让献王担上这个诬陷架构的罪名，好成全你们这对恩爱夫妻。所以你跟吴起里应外合去。 弄了一份一模一样的假协议书，可惜啊，我们费了这么大的功夫，这假协议书还没送到宫里，就被皇后娘娘撕坏了。好啊，你徐子洛，原来你早就有了对付献王的法子，你还一直瞒着我，害我在外面担心半天。夫人，此事太过凶险，很危险的，不想把你牵扯进来吗？